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这时，请咱备办心，三甲来敬拜上帝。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咧。恁着感谢这个上帝的上帝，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咧。恁着感谢万主的主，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咧。咱三甲来吟圣诗第638首，咱着出欢喜的声，感谢俄罗主的名。五谷已经收倒来，毋惊风台大损害。主上帝替咱安排，所有好物入厝内，着入圣殿来敬拜。俄罗上帝大仁爱，请咱起立来吟圣诗638首。我
咱三个用师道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师道圣经伫咧信心的头前第13页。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来受苦，领受第四来作孕妇。第3日对死人中复活，上天。打第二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名，伊要对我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公道的教会，圣道的双方，罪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咱三甲的交托启应文，今日要交托启应文是启应文第33，就是第33，就是诗篇的139篇。因着咱三甲来启应。上主啊，你有监察我、捌我。对真远你嘛看会出我的心思。我的所行所做，你嘛拢知。你已经知影我要讲啥物。你亲手保护我。遐尼高深超过我的了解。行到倒位，我才会通多谢你。我若落阴间，你嘛伫遐。也是去到日落迄边。你的正手嘛会扶持我。叫暗暝甲我抓早。暗时亲像你是遐尼光。上帝啊，你的意念实在真好了解。我若要算比海沙较济。上帝啊，求你监察我，知我的心思。求你指点我，互我无歹行为。咱额头三甲来祈祷。慈悲怜悯疼痛的主上帝，阮真感谢你会带领，互阮平安来度过一礼拜。今日会当来放下一切的牵绊，来到教会敬拜你，是阮上大的福运。主啊，你是有恩惠、有怜悯、无快受气、大有仁爱的主。虽然阮总是时常得罪你，但是你一直善待阮、看顾阮。感谢主，即边的风台虽然真大，但是无造成重大的损失。感谢主的保佑甲看顾。今仔日是台湾升学医的奉献主日，求主带领甲攻击，互阮也为着两岸的和平，求主看顾甲保守。为着今仔日袂当来教会的兄弟，求主甲因同在。也为着今日的讲员陈泽新同学同在，互讲的甲听的拢得到利益。阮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下面圣歌队要来赞美，请今日圣歌队要献的诗是主，我伫遮，请圣歌队。
咱真感谢圣歌队用水的声音来带咱敬拜上帝。咱即摆要来恭守上帝的话，今日的圣经10有2位，
伫个是马可福音的第四章第1节到第9节，佫一位是35节到41节。和合本是伫个51页到52页，汉语本是42页到44页。现在中文版是61页到63页。耶稣佫伫海边开喙教示，有规大阵的人聚集就近伊，直到伊上船浮伫海面的伫坐，众人拢徛外海，徛伫大地，伊就用比喻教示因济项。伫教示的时，就甲因讲：着听啊！你看，有野种的出去野种。野的时，有的家老伫路边飞鸟到一阵食伊。第5节，有的家老伫石价的地、土浅的位，因为土无深，就发真紧。若是日出晒伊，因为无紧就孤单。有的家老伫刺仔内，刺仔发起夹爬伊，就无结实。有的家老伫好的土地，就发起若大丛，结实有的30倍，有的60倍，有的100倍。佫讲，有耳孔通听的，就听。咱来看第35节。迄日已经暗，伊甲学生讲：“咱过起来迄边看。”因离开众人，带耶稣就安尼落船，甲因三角去，也有别只船甲伊去。无头风大起，硬破入船，直到船直要满。第38节，若是伊伫船尾倒伫枕头伫困，学生叫伊醒，甲伊讲：“先生，阮要无命，你无要紧吗？”伊就讲，伊就醒，责备风，甲风讲，甲海讲，着静静，风就煞也大平静。伊就甲因讲：恁啥事遐惊？你也袂有信吗？因就大惊，三角讲：即个是啥物人？连风甲海拢顺伊。以上愿上帝赐福听透伊的人。今日的讲道，今日陈哲新同学要来带咱的信息是：听着听叹，请陈同学。各位主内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是台湾新海医大学硕士班3年的学生，我的名叫做陈德新。非常欢喜会当得到咱教会的接纳，会当代表学校来咱教会请报告。大学硕士班3年的学生，表示我已经有2摆的经验，受派参加学校的纪念主义的礼拜。其实学校无规定爱讲啥物，所以以下我会用我个人用一个学生的角度，甲大家分享我伫这2年外的时间所看到的代志。前2摆的经验，互我得到一个观察结果，就是即个台湾新海医的纪念主义，对学校来讲实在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代志，是每一年拢真要紧的代志。每一年准备的当工，拢用真侪时间。开真侪困难去准备来联络大个教会，可能是几百间的教会来安排全校所有的老师、所有的同学去分享的代志。不过，遮每一个安排，让我感觉我嘛看到一个问题，毋知你有发现无？就是咱教派敢若对升学教育无敢若真重视，所以每一年都爱做一摆遮个代志。但是，毋知你有即个感觉无？升学教育敢会使用行一步算一步的方式来行吗？
若是咱教会爱建堂，一定是头前有真侪讨论、真侪准备，看是安怎来募款，安怎来准备来建堂。若是去教会是安尼来建立一间神学院，咱敢会使用即种行一步算一步的态度。每一年学校拢伫为着这6、7千万的预算伫遐烦恼，到底是要安怎？问题是，若是每一年拢安尼烦恼，安尼是要安怎做好长远的计划？这是学校的相片，我是顶一个台风山图的台风要来的时阵，我翕到的有一个彩虹伫遐，我就感觉真水，甲翕起来。我伫想，今日的神学院就是明日的教会。若是神学院逐摆拢伫烦恼，逐年拢伫烦恼，要安怎来募款？安尼神学院要安怎彩排？有得到即种长远的以上的传道人来到咱教会来牧养教会呢？这传道人敢有长远的想法吗？讲到长远的规划，比如讲，咱敢知影爱培养一个神学院的老师，爱开几年的时间？大家再约看觅，凊彩你约，差不多10年。对开始读册了后，10年的时间，至少10年的时间，其中还袂算即个人的家庭、伊的健康、伊的财务的因素。这是非常大的代志，非常长远的代志。学校其实有设立一个奖学金，会当来赞助即个受派老师去国外学习。不过这奖学金真少，所以学校毋敢就是去开迄个钱，因为若是开落去，即个人是10年了后读袂了，还是读袂完，安尼毋是无彩。所以这10年的时间真长，会发生真侪问题，但是咱敢若拢无要无紧去处理遮个代志。伫我3年前，我阁是坐伫下骹的一个信徒，当我逐摆咧听神学院的神学生伫派来教会伫报告遮个代志的时阵，会常常给我一个印象就是，你就是来募款的，你讲这甲我到底有啥物关系？这是我3年前坐伫下骹我的想法。所以今仔日我伫遮伫港台，我想要甲大家分享的是，今仔日的教会就是明日的神学院。这个意思是邀请大家对今仔日的开始，用一个长远的角度来思考台湾的神学教育的未来到底是啥物，甚至是咱台湾长老教会后一个10年的未来是啥物。当学校的老师要退休。甚至是这5年的时间，可能有3到4位老师会退休的无伫的时阵，咱教会的牧者嘛要退休的时阵，敢有人会当去报这块？所以，若是今仔日你有想到啥物，你就再去行动去支持，咱就现在去做。若是还袂想到，慢慢不要紧，咱会当讲大家分享，甲边仔人来分享，来思考台湾的神学教育的问题，以及伊未来到底是要行到倒位去？拄则咱所思考的，是神学院，也是讲台湾神学教育的状态。咱会当用金钱、用资源、用学生、老师的数量来评估神学教育的状态。不过，若是咱要问，咱家己生命的状态是啥物？咱会用啥物方法来评估呢？我的意思是讲，若是咱想要了解家己的身躯是安怎，咱会当去做一个身躯的检查、身体检查，得到一个报告，会当看见原来我即摆的状态是安尼。不过，若是伫咱内心的状态，咱生命的状态，特别是做一个基督徒，当咱听到耶稣的福音伫咱的内面，咱伫思考这福音甲咱生命的关系，这福音到底成长伫啥物款？咱做一个耶稣的门徒，咱的性命到底是有啥物办法，才互咱知影咱的性命到底是安怎的时阵，今仔的经文可能会当互咱有一寡的思考。所以伫讲道内先，咱来先做一个祈祷。亲爱的主上帝，阮感谢你，因带阮自己来到你的教会来敬拜你，来听你要对阮所讲的话。求你即时甲阮同在。对阮讲话，
帮助阮听你要对阮所讲的话。祈祷感谢是奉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拄则书会替咱念的经文是4章的第1节到第9节，35节到41节。不过其实我今仔日想要甲大家分享的是第1节到41节。这经文有淡薄仔长，所以无方便互书会来念。所以伫遮邀请大家，你手边若是有圣经，你就即摆就摕出来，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文。经文第4章第1节有讲，我这是现代台语。耶稣搁一遍伫家己的湖边伫教示人，有一大群人自己活来伫遐，伊煞入去坐伫船顶，船伫河里，规大群人伫岸顶。经文伫一开始就互咱看见一个画面，就是耶稣伫湖边讲道，伊身边有非常侪人。耶稣可能爱为着即个群众，会互伊看到伊，还是讲听到伊的讲话，所以耶稣就上船，船伫海中，伫湖中，然后群众伫河边会当看见耶稣安尼。问题是啥物人？遮个人为虾米会出现？因来到遮有啥物目的呢？经文甲阮讲，因是要爱听耶稣的教导，因是爱听耶稣的教导，所以才来找耶稣嘛。耶稣知影伊的需要，所以耶稣嘛回应伊的需要。耶稣就用这话来教导众人。耶稣所教导的话非常的长，这话互记载伫马可福音第4章到第4章第3节到第32节。毋知你有观察到，这对马可福音来讲非常的无共款。为虾米安尼讲呢？因为甲别个福音书来比，马可福音其实较侪记录耶稣做了啥物代志，较少记录耶稣讲啥物话。伫马可福音，所以这段经文会当算是马可福音内底对耶稣所讲的话一段非常完整长的记录。其中有提到野种子，提到丁，提到牛，阁有种子长大挂菜籽的代志。然后经文阁伫35节、36节阁讲，迄日天暗的时，门徒对耶稣讲：“咱过来去迄边看。”门徒就离开群众上船，一甲已经伫船顶的耶稣做伙去。耶稣已经伫船顶，就是即句话去引我的注意。毋知你的译本会当看出即句话无？迄只船就是耶稣拄则徛伫遐讲道的迄只船。所以对马可福音来讲，耶稣拄则所讲的代志，甲小等爱发生的代志，是连续做伙的，毋是分开的。换句话来讲，第1节到第71节，安尼看起来是一个完整的故事。马可福音可能就伫遮暗示，爱用耶稣小等拄则所讲的话来理解后壁发生的代志。我们嘛要用后壁门徒的反应来看耶稣拄则所讲的话。问题是，马可福音到底爱咱理解啥物呢？经文伫4章37节歹势，我拄啊无讲着，所以伫30节，马可福音阁讲一摆，爱理解这个比喻非常的重要，因为伊讲，你若是无了解这个比喻，是要安怎明白后壁所有比喻？伊特别强调这个代志，爱用这个比喻的角度来看后壁的代志。所以经文伫37节就讲，忽然起大风，影破入去船内，船煞互水淹到尾满。耶稣甲门徒的船拄着大风，而且这大风阁毋是一般的大风，因为这门徒本来是掠鱼的，因拢无法度处理的即种真危险的情形，直到互船的水淹到尾满。这是一种非常非常紧张的时刻，是性命有危险，人已经无办法用家己的
方式来解决问题的时刻，人已经无办法用家己的方式来解决问题。这种危机会当表明一个人生命的状态，会当完全看出一个人的本性，就亲像是灯，一切隐密的无一项袂显露，一切暗藏的无一项袂露馅，就亲像是种子。这种子到底是落伫倒位？是路边？是石头顶？是树皮中间？是好的土内底？这是清清楚楚、完全看得出来的代志。这种子到底是生做啥物款？到底是30倍、60倍、100倍，还是拢无倍？这是清清楚楚会当看出来的代志。耶稣的比喻就是按咱看见咱的生命的状态，而且搁较重要的是，咱有勇气去面对家己生命的状态，因为这是清清楚楚的代志，是已经确定的代志，毋是咱无爱承认的代志。若是咱会当接受家己生命的状态，看见咱的生命应该跟要放伫啥物位，特别是咱已经接受福音的生命，安尼咱的福音，咱的生命犹原有福音，敢亲像有火灯，会当放伫灯台，互咱看见上帝的荣耀。毋知影即时你的生命的状态是啥物呢？咱敢有愿意接纳家己的状态吗？有勇气来面对伊吗？咱的生命敢有福音的火，会当互人看见上帝的作为、上帝的荣耀吗？这是咱今仔日第一个反省。上帝有啥物作为呢？经文继续讲，耶稣伫船尾，看伫枕头伫困。耶稣看伫枕头伫困。我毋是讲耍笑。当耶稣甲门徒伊的船拄着大海涌的时阵，用要失去性命的时阵，耶稣犹原伫困。这是福音，你敢有相信？这是福音。啥物意思？咱来看门徒对耶稣所讲的话。门徒讲：“老师，咱得要无命哦，你无要紧吗？”即句话若是对别个译本，咱看，伊是伫表达，你敢无伫遮个代志？我要丧失性命，我要无命，甲你无关吗？无关系吗？即句话非常的有意思。大先，因为伫这进前，伫马可福音，门徒只有看过耶稣赶鬼，看过耶稣医治人，伊无看过耶稣控制大自然。所以耶稣门徒非常可能毋知影耶稣有即个控制大自然的能力，所以伊毋是求耶稣你来平静即个风浪，毋是门徒无安尼求。第二，虽然门徒毋知耶稣有控制大自然的能力，毋过门徒嘛毋是求耶稣做伙来斗相共，看是做伙停水，还是溜迄个芳，还是做伙来控制即个船，拢毋是。嘛毋是求耶稣，你嘛讲一番鼓励人的话，还是来带阮祈祷，互阮有平安。嘛毋是，门徒对耶稣的讲话，只是责备耶稣，只是讲出一个我无理解，你为虾米伫遮困？我无理解，你为虾米伫遮困？伊非常想要耶稣做一款代志，伫遐解决问题。虾米代志拢会使，至少是莫伫遐困。其实门徒的反应嘛毋是，敢毋是咱的反应吗？当咱拄着危机，拄着咱认为代志无法度控制的时阵，咱嘛是常常对上帝有即款的反应。咱非常爱想要上帝出手，做一款代志来解决咱的问题。啥物代志拢会使，上帝你就是袂当无回应，你就是爱有代志有变化有改变。上帝，你袂当啥物代志拢无伫做，若亲像你伫困共款。但是对马可福音来讲，上帝的作为绝对毋是咱会当控制的，会当想象的，因为这就亲像人野种
整治家己的重大的结果子，上帝就是伫咱人毋知影的时阵，伫显出伊的作为。时间到，上帝就收割。相款，上帝的作为嘛，亲像这挂菜籽共款，对头到尾，对小到大，生做人袂能想象的款式。人就是用家己嘛无法度了解的方式，无法度想象、无法度理解啥物代志发生的方式，在经历上帝的作为。人就是在经历上帝超越咱想象的作为当中，搁较认捌上帝，搁较知影即位上帝是怎样甲咱同在。所以对耶稣，你哪会伫困？到耶稣好佳哉，你搁伫困。人会期待上帝用伊大能的作为来帮助人解决人的问题、危机，这是一种生命的状态，无毋对。但是，阁有另外一种，是人伫危机当中，却会当清楚知影耶稣甲伊同在，耶稣甲伊伫同一只船顶面，会当伫这危机当中看见，其实家己会当甲耶稣共款，困较真好，有平安。这嘛是一种生命的状态。毋知影咱的生命的状态是倒一种呢？若是今仔日有一个机会，会当互你真要紧的时阵，看见耶稣伫困，看见家己其实嘛会当甲耶稣共款，伫危机当中有好困，困得好，即种超越咱想象的代志，你敢有愿意经历吗？这是今仔日第二个反省。不过，人敢真正会当经历即种上帝的超越咱想象的作为，足歹想象的。对马可兰来讲，完全会使，因为经文第4章24节，伊阁有讲：恁用啥物粮粮互人，上帝会用相款的粮粮互恁，甚至互恁阁较济，因为有诶要互伊阁较济，无诶。连伊所有诶嘛要甲伊抢起来。即句话敢若无好理解，所以请原谅我伫遮用我家己想到诶一个例来说明。这就亲像咱摕一个真细诶杯仔，甲上帝讨水，上帝是愿意将这细杯仔填好满。若是咱摕一个大诶桶仔，甲上帝讨。上帝嘛会用上款的粮粮互咱，所以门徒虽然责备耶稣，爱耶稣起床，那个困啊，耶稣嘛是愿意照门徒的意思，照门徒生命的状态来回应门徒，来回应门徒即种摕洗杯仔求讨的信心。不过，伫我的想象，也是对门徒来讲，迄时。伊毋是去叫耶稣起床，伊是去甲耶稣共款去边仔困，当时困袂去是另外一个问题啦。伊若是愿意去困，安尼伊当然会当得到因甲耶稣拢平安过海的即种的经历。这就是用大桶仔去接受上帝所让的意思。所以伫耶稣平静风涌了后，经文阁有描写门徒的反应。这是啥物人？连风甲影拢顺服。若是你用别个译本，你会当看见，这是翻译互顺服的这个字是听叹，是听叹。经文用伫遮是用听叹，毋是用听。我的意思是讲，伫今仔经文的第1节到第41节，出现几啊摆、10几摆的听的这个字。这10几摆是规本马可福音1/4的数量，拢伫遮听。所以作者完全会当伫遮讲，风甲影拢听伊，但是作者无安尼讲，作者是讲听叹伊。
表示对马可芬来讲，听甲听谈是完全无共款的，这是一个重点。这个道理真简单，因为对马可芬来讲，若是爱经历福音，只有上下甲这群众共款，一开始徛伫遐听耶稣讲真济道理，是完全无够的，甚至是无路用的。因为经文阁有讲，要互因看阁看，嘛看无；听阁听，嘛无了解。听耶稣的人，基本上就分种人，分做两种，得着下面，甲无得着下面的。听，若是只有听，是无法度帮助人的性命的。所以只有听是无法度真正了解、真正经历福音的。因为一切拢是伫听了后，听这讲的人讲煞了后，上传伫日常的生活当中，伫危机中，伫人失去对环境的控制的时阵，让人才能清清楚楚知影家己是毋是了解所听的。听甲听谈有啥物无共？耶稣伫解释比喻的时阵，阁有讲到遮个话，咱会当家己来看。真明显，对经文，咱会当看见听甲听谈一个上大无共，就是听谈，毋是入去耳孔内底尔，阁有伫心内定根的意思，这是上大无共。所以，这个好土到底是好伫倒位？就是指人所听的道理，伫心内底有定根，然后会当生出果子的迄种的好。毋管你是30倍、60倍、100倍，拢是好的土。可能咱阁会当问讲，安尼伫心内定根，阁是啥物意思呢？伫风甲海的咧。咱讲有当清楚看见，因为风甲海完全照耶稣的意思去做，风甲海完全照耶稣的意思去做。所以当咱嘛愿意完全照耶稣的话去做的时阵，咱就是摕一个大个桶仔，在经历上帝的作为，咱就清清楚楚的看见上帝甲咱同在。伊治咱方式，毋是照着咱本来的想象，用咱人的方法来替咱解决问题，是伫上帝伊超越一切作为当中来经历伊。毋知影咱有愿意互上帝的道理伫咱的心中定根吗？咱有愿意听探上帝的道，也愿意经历即种超越咱想象的作为，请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上帝，阮感谢你，伫今仔日阻止阮来到你的教会，来敬拜你，来听你对阮所讲的话。主啊，你知阮的生命当中常常有逐种的危机、风暴。你嘛知，阮用阮人家己的有限，向你求讨，来求你出手解决阮的问题。你嘛知阮生命真实的状态，总是主啊，求你怜悯阮，听阮有限的求讨，嘛求你帮助阮。叫阮看见你甲阮同在迄种的平安，嘛求你引带阮，学习用摕大桶仔的信心来经历你超越阮想象的作为。祈祷感谢是奉救主耶稣的名，阿门。咱来以那上帝的话来念圣诗第498首。主的福音真道理，人人着听伊教示。
若是有听无去行，就是开花无结籽。请人起立来念圣诗498时。请坐。下面咱要来奉献，请民兵执事甲颐养执事来施献。下面我要来报告，请咱先开旧报。报告事项第一，今日是台湾新学院奉献主日，咱真感谢台神硕道3年级的陈泽新同学，伊代表学院前来本会请安甲报告。本会叶牧师本日也前往长春教会。第二个就是因为台风影响迄个花材采购，所以插花班延到11月初9上午10点上课。第三，11月24是主日礼拜中，咱要来庆祝感恩节。礼拜后，咱的中午有举行感恩餐会。用餐了后，全教会要举行圣诞的布置，请教会兄弟姊妹有留时间来参与。第四是每礼拜五暗时7点半，为教会的家庭基督会主题的经文是新约圣经加拉太书，即礼拜要查的是第2章11节到14节，请教会兄弟踊跃来参加。第五就是若有需要探访也愿意开放家庭礼拜的，请向牧师也是中职伊里安排。第六，后礼拜10月11号的主日礼拜的题目是
人心软弱，拄着上帝的恩典。经文是马太福音第50、17节到30节。咱的课应文甲信息，咱就直去来看。咱来看聚会活动。主日礼拜是上午10点，信歌队的练唱是透早8点45。礼拜三的隔周有泡茶分享是下昼的2点半。礼拜五暗时7点半有查经祈祷会。礼拜六每个月一遍的下上午10点有插花班。圣工的事奉，即礼拜招待是文良兄甲贤宗兄，插花是梁长老，清扫是社保姐。后礼拜的讲道是叶牧师，书会是民兵执事，司琴是牧师娘。领唱是余信兄，书献是我本人甲余阳兄，招待是宴庆姐，插花是插花班，清扫是民意长老。咱来看本周的金句，我来读一解，恁来读2解台语吼。遮个也伫好个土地个，就是人听道理，也承受伊，也结实。有个30倍，有个60倍，有个100倍。请。遮个也伫好个土地，就是人听道理。也承受伊，也结实，有个30倍，有个60倍，有个100倍。那撒在好地上的，就是人听到又领受，并且结实，有30倍的，60倍的，有100倍的。马可福音4章20。咱今日真欢喜，咱有新来的朋友是夏先生甲伊的妈妈黄女士吼，因是为高雄果山教会来的，因妈妈即摆搬来台北要来找迄个礼拜吼，礼拜的教会，咱真欢迎伊吼，会使来咱的礼拜来做礼拜，咱请伊起来，咱甲拍鼓仔来欢迎伊，欢迎你。下面咱来互相请安，用手拱手就可以了。平安。平安。咱来唱上型的圣诗第400首。愿主仁爱甲恁同在，无论去啥所在，愿主赐福互恁身心得安宁。甲恁分享主的疼痛，亲像长流活水，伫蒙雾黑暗暝看见主的光。请咱起立来吟，吟煞，请咱陈哲新同学来闭会祈祷。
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上帝，阮阁一摆感谢你，伫风台过了后，你传阮来到你的教会来主旨来敬拜你，来听你所讲的话。也感谢你伫今仔日，互阮有一个机会，会当来检查家己性命的状态。对遮，咱当看见，伊实在是超越咱想象的上帝。求主你常常甲阮同在，伫阮的日常的生活当中，伫逐种的危机当中，伫咱可能无法度控制的时阵，互阮会当看见伊超越这一切。感谢你，祈祷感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